有些人呢睡觉时候呢会发出的声音，这个呢就是打呼。打呼的日文呢，你知道该怎么说吗？我们可以说成 ibiki，ibiki。而这个 ibiki 这个字呢，它其实有汉字，我们可以左边呢写成一个鼻，右边写成一个干，中文呢可以念成鼾。但是在日文当中呢，其实呢不太会用这个汉字，所以一般呢我们呢都用片假名呢为主哦。但是重点来了，后面这个动词呢，你应该用什么？你知道吗？我们可以用 kaku 这个字，所以呢打呼呢我们就可以说成 ibiki o kaku。ibiki o kaku， 那这样子你有学起来了吗？我是庄尼先生，我的日检班级呢也开班了，大家呢可以参考首页资讯栏的连结呢都有免费讲座可以参加哦。